每个人心中都有一个小孩。小孩是荡秋千，是趣味。成为大人，就知道站高一些，才能看远一点。小孩是窗外风景，是好奇。成为大人，就知道除了星光，还有雷电风雨。小孩是漫长公路，是憧憬。成为大人，就知道每条路都有每条路的难走。一个转身，一次蜕变，一场升华，这一切，一切都仅仅只是个过程。最重要的是不能停止热爱，不能丢弃自我，不能扑灭所有的光，是永远在路上。会有波澜与不堪，会有低迷与无助，会有想喘一口气的时候，会有像小孩畏惧而逃的时候。好好收拾自己，然后重新上路，时间会给我们下文。热爱生活，热爱水深海阔，热爱山重云轻，热爱自己，去珍视，去捍卫，最终达成深远的和解。正视心中所需，而后永不止歇，毅然前行。 That's cool。